软件都是我们翻墙到国外才能看到的软件，有一些软件非常的好用，甚至可以说是手机翻墙必备的软件。我会根据我多年的使用经验来对下面的这些软件做一个统计，每些软件好用有什么用，分别按照 A、B、C、D 来排序。好用的我会放到 A、J、不好用的我会放到最后面。第一个软件这是我们的谷歌邮箱它是在像国内的什么呢？它就像国内的一个手机号，在国内什么软件都需要手机号注册，对不对？当翻墙的时候发现没有国外的手机号，那真的说你需要一个谷歌邮箱。只要你有了谷歌邮箱，就算你没有国外的手机号也没有问题啊。你可以利邮箱在外网正常的注册软件，正常的登录，而且不会像国内的手机号一样每个月提交那么多的话费啊。邮箱的通用性也非常的强。这屏幕下面的所有软件就只每一个软件不能用谷歌邮箱直接注册啊，就是那个蓝色灰系图标的软件啊，其他的软件都可以用谷歌邮箱直接注册。还有很重要的一点啊，许多软件它都可以直接用谷歌邮箱直接登录啊，你只需要记住你的谷歌邮箱账号密码就可以登录其他的网站了，你不需要记住那么多的账号密码。这个谷歌邮箱是属于翻墙之后必备的一个软件，每个都念注册营的，所以它现在必须要放在一个 A 级里面。谷歌邮箱还只是外网软件的第一步啊，接下来的软件才能让你真正感受外网的精彩，所以一定要看到最后。这个 X 它就是之前的飞鹤啊，后面那马斯特收购的时候啊，就改名成为了一个 X。如果你是一开始使用 X 的时候啊，一定会发到一些反黄色的软件，他们会在各个推文下面留言，对发些照片来勾引人男的，这些你千万不要相信啊，他们一定是骗子啊，都是一群抠点霸汉装的。他们这种还为一些人主动的去用中文去私聊你啊，和你去套近乎啊，然后把你引导到下面那个蓝色的软件里面。如果你在那个软件里没被骗了，全世界警察都没有办法。至于为什么，都会只会讲假维生的 X 啊，它是一款面向全球级别的社交软件，上面会有很多的一手新闻和资讯啊，就和国内微博一样。特斯拉的老板 Elon Musk 会经常在上面聊天，聊一些发射火箭的问题啊，还有其他很多的牛人也会在上面聊天，分享他们的生活经验啊。当然，除了这些常规的功能啊 ，X 还有国内网站肯定没有的功能，经常会有一些人在 X 上面举办一些比赛、一些霸赛啊，这个我就不方便介绍啊。评论区里面一定会有个对你讲的，你可以去看一个。还有 X 上面会像国内微博一样，没有什么限制啊，很多东西啊都是可以随便发的，不会封号，不会敏感词这些问题啊，这样大家就不会看到那些说略的提一般词了。大人就可以用中文正常的交流啊，这也是属于专辑的一个必备软件啊，我也会把它放到 A 里面。再看下面这个彩色的软件啊，还有 Instagram， 有很多人有不同的叫法，有人叫 Ins 啊，有人叫 IG 啊。它的主要功能就是背带你随手拍到的照片啊，而且这个软件里面会内置很多非常好看的一些滤镜啊，像国内的黎星、陈冠希、岳祖，他们都会经常在 Ins 上面发照片啊，甚至在国内没有微博的中间文啊，在 Ins 上面也有账号，也会在上面发一些照片，发一些日常。但我主要是用来和朋友聊天的，虽然国内也有其他的聊天软件，但中国系来说啊 ，Ins 无论是哪个国家哪个地区的人啊，都会选择用 Ins 来和全球的网友来聊天啊，非常的方便和通用啊。这个软件啊，我会经常使用啊，我也会表达一个 A 级啊。那我们来看下一个，就是我们现在正在看的 YouTube 啊。国内如果啊，全球有82亿人用啊，它的主要功能是什么呢？它就和国内的 B 站差不多，都是一个长视频软件，但是它没有国内来的一些限制啊，什么都能讲。很多在国内对工商的国